Hello，各位自由足球的玩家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张靓颖，很开心这一次《我是我的》这一首歌可以成为自由足球的主题曲，希望可以通过这一首歌在自由足球的游戏当中和大家共同分享年轻、积极、乐观的人生态度。的潮爆足球游戏，自由足球怎么玩都有型。